晃，要晃，那个整个螺要这样晃。娘掉娘掉了哈，还是水子古镇比较好看啦啊、哦，在这边啦哦，拍谁拍谁，哇，真的紧拍毯很辛苦，再次谢谢你们，谢谢。看完以上五点，最后就是声势浩大全台最长的竞相队伍。全台最长的竞相队伍，这声势浩大的人龙就是出现位于台中大甲的镇澜宫。香火鼎盛的大甲镇澜宫，主奉妈祖，为台湾妈祖信仰最重要的庙宇之一。每年农历三月，天上圣母绕境进香，可以说是镇澜宫一年当中最大而且最重要的活动哦。每年农历三月，来自各地十多万信徒组成的声势浩大的进香队伍，以大甲镇澜宫为出发点，在八天七夜中徒步来回镇澜宫与新港奉天宫，绕境队伍横跨了台中、彰化、云林、嘉义四个县市，经过21个乡镇、80多座庙宇，跋涉330公里路。每年进香队伍人数多达了100多万人次，热闹的场景令人叹为观止。相当特殊的场面，那就是专将信徒为了祈求平安，不畏惧地上柏油的高温，展现对妈祖的虔诚。来到大甲镇澜宫，除了到庙里祈求平安之外，一定要品尝的美食究竟是什么呢？大甲镇澜宫周边美食大公开，特派员挑战奶油酥饼制作，马上开火啦！来到大甲镇澜宫啊，你拜完拜之后呢，一定要来一家店光顾。如果你没来呢，就好如同你没来过大甲一样。而且这家店非常有名，这么严重？对，非去那家店不可。对，而且你看你都瘦成这样，要不要你赶快去吃一吃啊？来到大甲，除了拜拜之外，大家一定会光顾的地方就是拥有40多年历史的饼店，而这里最出名的就是奶油酥饼，以糯米麦芽加上天然奶油、牛奶制成的奶油酥饼，可是大甲三宝之一呢。而今天特派员不是光来吃饼，而是要学会做饼。我们请到拥有10年做饼经验的林师傅，将传授这独门的做饼功夫。油酥饼之所以这么好吃，材料很重要啦。林师傅，赶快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些材料，好不好？我们材料呢是用这个纯天然，哦，不是这个人造奶油来制作。哦，厉害！味道闻起来就不一样。对啊，香香的哎，好香，好超香的。那另外呢，我们知道，我们大家都有吃过奶油酥饼嘛？为什么你们里面的那个酥饼可以弄得这样一层一层的？哦，这个是因为奶油它下去的话，它我们手工做起来层次感是非常的好，口感是非常的好，所以这也是你们很骄傲的地方，在业界无人能敌，你们的层次最多。说得好。那我们都知道，我们那个奶油酥饼吃到嘴巴里的时候，有一种甜甜，好像是麦芽糖还是什么吗？那是我们麦芽高级的麦芽糖下去熬煮，高级的麦芽糖的有啊，哦，所以呢吃起来是不会黏牙的。对。好。做那么多，我们奶油酥饼的那个材料都已经准备好，师傅就开动吧。对，好，开始。制作奶油酥饼的步骤就是要将麦芽内馅揉进奶油牛奶调制的面团中，擀成薄薄的饼皮，放入烤箱就大功告成啦。这看似简单的过程，一配合志杰，有办法完成吗？我稍微压一下。哎，为什么你压的跟师傅压的不一样？明明差不多，好不好？没有，你这边有掌纹。不要沉淀啊，因为我掌纹比较深。对，好，来，接下来把这个左手哈，这个饼托着放上去，捏起来，捏起来，哎，左手把饼转过去，右手捏起来。难不难？到目前为止都很简单。是吗？饼要转到。为什么这边会留那么多呢？没有，师傅做的是饼，我做的是小笼包。不是啊，你根本就是在包水饺，是在包馄饨，不是？没有，这是烧麦。对，不要太多。等一下，停。师傅，你看一下，它是烧麦吧？哦，这个上面皮实在都上去了，然后这边我旁边没有包好，包好的话那个线哦，等下会流出来。那怎么办？我有线，目前我还有抢救的机会吗？这个应该是不行，这应该不行。没关系，我可以少吃一点，我可以先把这上面拿掉一点吗？上面拿掉，拿掉的话，那个线的皮线比例不均，所以这个应该是。这可能烤出来就会失败，不会。所以师傅，所以刚刚人家是要做奶油酥饼，李志杰竟然做成了奶油烧麦，真的是差太多了。而看起来手比较巧的一配，能成功做出奶油酥饼吗？我们即将出现第二个小笼。哎，干嘛这样啊？所以你看，师傅他有一个手势，他在压上面的时候，他
其实不要急，你要慢慢的压。说的是对，师傅，你要救我了。好，你要手机。好难哦，我手不协调啦。这边没包好，等一下那个会露馅。对对。哇塞，还有这一招。还有补救的。应该把它包。这一坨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让师傅也看不下去了。在补救后，一配的酥饼能成功吗？你完成了，当当，完成了。志杰没有。好，然后就两手进去烤，放上烤盘。对，可以进去烤。将做好的奶油酥饼放到烤炉中烤上15分钟，就大功告成喽。这两个做的里里辣辣的奶油酥饼，最后会长成什么可怕的模样呢？好，为什么这个炸开了？炸开了！炸开了！师傅，哎，我多漂亮！你刚说好，你刚从头到尾都说很好，很好，很好，为什么我炸开？其实这样应该是不会的，因为它接口的部分有很有可能多一点。其实这样不是炸开。为什么它弄那么烂？为什么就没有炸开？那什么叫那么烂？我跟你讲。我在整个过程都是经过精密的计算，所以它现在的膨胀刚刚好。好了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可以赶快吃了。好，来来来，小心小心，现在不可以，现在不能吃，对，会烫伤。可不是修正整个给我夹。对可是现在温度还太高，现在吃麦芽流出来的感觉，哇，这样子，不行，对对。所以还要再等多久？对，要等到完全冷却。完全冷却要多久？大概差不多，对，要可能要半个小时。到晚上。半个小时。那我们就在你们这附近有其他吃的吗？我就靠这张饼嘞，师傅。再稍微忍耐一下。你吃旁边的饼。没想到刚出炉热腾腾的奶油酥饼还不能送进嘴里，需要经过30分钟的冷却才能够享用。看起来皮酥馅 Q， 夹着麦芽与奶油香气的酥饼，真的让人肚子都饿了起来呢。究竟一配与志杰这爆浆的奶油酥饼，吃起来口感如何呢？好吃，好好吃。好吃哎，好酥好松，而且重点是竟然可以吃出层次感哎，它上面那个饼皮一层一层的，没错，我成功了。重点是这是狄志杰做的哎，是不是很不可思议？是不是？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你刚擀成那样子，我以为你会失败，就没想到整个结果是非常好，非常好，非常棒。夹着古老味的麦芽啊，烤的酥脆，层层口感的饼皮啊。拥有大家三宝之称的奶油酥饼，是不是你也想马上尝一尝呢？好啊，非常谢谢我们狄志杰跟吴一佩啦，到这个大甲镇南宫去了一趟，其实有感受到这个神力了哈。哦，非常浓的神力。对对对，而且台湾人其实对于这个，其实镇南宫已经是一个每年的一个主要的活动。对，没错。大甲妈祖绕境现在已经变成了世界文化遗产的非物质，就是它是这个行这个活动，一变非物质已经列在保护区了。对对 对, 对，所以其实我们每年看新闻，大家都非常热闹，而且很多人会觉得说这个妈祖会显灵，会有一些神迹。这个就是你们做的饼吗？不是吧？哦不，这张不是这张，但我们在现场都有。你认得出来哈、哦？自己做的饼哪一张你认得出来？认出来，因为我们做那张比这张更好，更好看。我们那张做的非常成功。是是是，人家这哪里不对了？这是因为很酥，所以切开来的时候一定会这个啊，屑屑稍微分开。这个介绍一下，这个就是。这个是我们店里最招牌的奶油酥饼。奶油酥饼不得了了啦！ Good. 哇，这个有专过神教的才吃得到。听说翁立友有专过，有，真的吗？对啊。然后专完以后就得金曲歌王。而且那个唱片大卖，那个压在那个教的那个金座啊，叫做 Day Gil Day Gil Gim。Day Gil Gim 它就是你如果好像人不舒服，给我刷掉啊，想那，你把它烧一烧变成灰，啊弄弄啊。晋升很好用，或者是有的直接就喝进去就不错，我试过保平安，所以才变这么会唱歌吗？应该也是要靠后天努力。很好，哇塞，你看这个很冷静哈，没有只为了做综艺节目的效果。等一下，张少伟你又在干什么？不是我讲。这个问一下陈老板啦，这个因为其实我们吃过台湾很多不同的奶油酥饼，你们家最特别在哪里？你家最特别在于说它的层次非常分明，那因为只有用手工才有办法让饼的每一个层次非常的薄，是，但是呢它又维持它的很酥的那个酥度。给看一下侧面好不好？对啊，对啊，它的侧面你看，
而且我光看到那个里面那个。